奉为了今天来的赵咖，很高兴请来这位从南部很难的请他来到我们的赵咖哦。好、哦，我要跟咱家姐聊天，是家你发明的呢，我你搞的，是什么人呢？好、哦，对南部起来，唔知讲歌到歌真高唱，啊，手艺也不错。我们来欢迎孙淑妹，云凤姐好，阿舅大家好，我是孙淑妹。对，今天这道菜真的是我自己发明的。哎、哦、呀，你知道我怎么发明的吗、嗯？因为我去西餐厅，然后吃到一道菜，它是有鲔鱼的通心面。然后它是沙拉，然后就觉得好好吃哦，回来我就自己改良发明。那么今天要不要跟分享的是吼，改良过的这个鲔鱼通心面。嗯，啊，盖小姐材料，我来给你了解。其实今天的通心面非常非常简单，如果小朋友啦、大朋友啦、妈妈啦都可以做来吃。然后如果煮完之后吃不完、没关系，可以放在冰箱里面。嗯，对，好，今天来介绍的材料。然后。最重要的是你不要来踢馆，主菜就是通心面，然后还有这个玉米粒，还有这个红萝卜，还有豌豆，这是熟的，现成的，对，现成的就可以了，这是熟的，对，还有鲔鱼，好，对，鲔鱼罐头，然后还有番茄酱，番茄酱，对，然后还有盐巴啦，还有糖，这样子，好，啊，你看一下，我那么盖咸就单单对了啦，看你个加咸会啊，你好，好，我现在水开了，对，来，然后把通心面放下去，来，它会喷，那个捞的好，对，我捞，对啊，捞的好，谢谢。最近看你 MTV 来宾吼，都是三角关系呢，对啊，在那个第二首主打歌。有演戏呢，有演戏哈。对啊，我是念戏剧科的哦，可是我在学校里面都没有演过戏。哦，结果在 MTV 有多过瘾。对啊，演得楚楚可怜。你是第三者还是你是原配啊？其实这个关系很复杂。反正我们三个是好朋友。然后一个女生，一个男生，还有我。然后这个女生去追这个男生。哦。然后之后那个男生看到这个女生跟那个另外的男生在一起手牵手过马路，然后之后。我跟他去喝咖啡的时候看到嘛，然后他就跟我在一起，对，这是第一集哦，还有第二集，第二集呢就是那个女生又回来找那个男生，然后那个男生就回去找那个女生，又接受她了，对，然后之后我就很可怜，嗯，哎呀，你我告诉你不要也罢，这种，对啊，怎么可以这样？然后呢，那女的今天好像把戒指什么丢在游泳池，对，然后那个男的还跳在游泳池捡戒指，那戒指大概不知道几克拉哦，那里面是装一颗石头。我咧穿几束落去扣迄个戒指，那蛮贵客啦，那个遐。可是你常唱的歌都很悲哀嘞。对啊，你知道吗？有观众问我是不是家庭失和啊，然后常被打，然后我觉得蛮奇怪的。对，哭腔很重嘛。对啊，之前啊，那这一张我觉得我做了蛮大的改变，也蛮多的改变。哦，就是说，对啊，所谓的改变是在哪里？像这张专辑里面，第一首歌它比较不一样，我觉得它好像。比较另类台语歌，因为它是那种慢三拍的华尔兹，对，然后唱起来感觉不会觉得很用力很苦情，对。可是我觉得你在唱那个世间父母的那种，明在一个哦，我给回过牙，那个就蛮凄惨，凄惨，对呀，可能是搭配连续剧的关系啊。感觉哦，就那你觉得，其实那你现在很喜欢，喜欢唱歌，然后现在自己还要在上课，那计划呢？我先给微博。其实我蛮想唱，因为有一些朋友啊，就问我会不会唱快歌啊。当然会啊，你那么会唱歌，什么歌都会。我希望能够唱快歌，可是我觉得我唱快歌好像比较不行呢。为什么？因为可能是唱抒情的歌唱习惯了，所以对抒情的歌会觉得好像比较得心应手，可是快歌的话就会比较，也很难讲，对啊，是还没试到，还不一定，搞不好可以，搞不好下次就可以尝试一下，对啊，好，安利差不多啊哈，安利好看不？好好看，可以，可以，好，这火应该你要关掉了吗？可以关了。啊，有影呢，你看，拢免插哩，火嘞啊，家己滚起来安尼。对啊，好，很简单耶，不用去给特别的拿嘛，你好。有时候朋友到家里面来的时候啊，也可以做这个菜啊，当点心吃。平常妈妈都是三餐都是她在做。对，我妈妈的哥哥是中破塞呢。
不要。对啊，我妈妈以前她参加那个就是比赛啊，有得名的。第三名吧，还是你妈妈？嗯，我妈妈很厉害。当什么新妈来咱的节目节？好啊好啊。来跟我们分享一下拿手好菜。我妈妈很会卤那个猪肉，肉蹄包。可是她卤的方式很特别，你知道她用什么卤吗？用什么？木炭。我那个木炭用木炭的进行啊，那个就是一个东西，然后下面放木炭，然后上面是猪肉，猪那个底卡啦，猪肥，对，用木炭的去炸，对，啊那样，很好吃哦。然后，我妈妈念的台语是念嘎嘎咔嘎咔嘎，不是，这是比较稠的意思。哦，咔扣啦。哦，我不会念啊。卡扣啊，那对不？对啊，这句话有没有听起来很熟悉？卡扣，什么意思？卡扣你妈唔捌讲过，卡扣会较稠嘛？哦，对啊。可是我妈妈为什么念卡嘎呢？有影吼，啊，可能南部腔甲北部腔无同款。我现在需要筷子。啊，现在需要了筷子。还有藤席啊。再给藤席的是啊。然后现在先把这个豌豆。看你喜欢吃的多还是吃的少，其实最主要的是吃那个面啦，这个是再起一次这样。然后放好之后呢，把这个尾鱼放进去，尾鱼也是用罐头尾鱼的啦，对，罐头尾鱼就可以了。快点不要讲，我这个连皮了。对，可是我是觉得啦，尾鱼放太多的话会觉得蛮恶心，看面的量哦，来放。苏妹，我觉得你一直在成长。我觉得长大吗？长大了，看这一张我就觉得对啊，好成熟哈，成熟对。那时候会觉得说，我觉得你有些时候很像江淑娜。真的吗？对，那我觉得其实嘛，撸来撸碎的，然后感觉比较成熟，尤其这种感觉，你看。哦，那一张我喜欢那一张，哎，喜欢这种感觉哈，都会的感觉，对，比较都会的。然后这样把它拌一拌，因为有时候尾鱼它会就是掉，黏着会，所以你要把它弄开。啊，你蛮精搞，去讲明讲还蛮细心的，就看人家在怎么研究一下。像我化妆的时候，我也是看啊，就是看人家怎么化。哦，对哦，说到这化妆，因为你去学嘛，对不对？对，有去学。然后呢，这个自己在家里面会看杂志啦，上网路。哦，对。那自己会不会把妈妈拿过来，姐姐拿过来画一画？抓过来。我记得我也是，我一个小表妹啊，她8岁的时候，然后我帮她化妆，那时候我还很小哦，然后我就拿那个不压混，然后还拿我妈的化妆品啊，然后帮她化妆，就把她不压混就涂一涂啊，然后涂完之后啊，就拿那个口红画小嘴巴，然后画小腮红，然后那时候我就叫她晚上嘛，叫她出去给人家看。然后吓好多人，还叫人家晚上出去，没啦。那你，哪里你不能再舔时髦？像艺妓哦，日本艺妓开玩笑地位很高的，对啊，你很厉害哦。学美容学了一段时间嘛。好，今麦不要黑羊。对，一点点就可以了。那你现在自己的妆呢？是自己画的。好大嘞，对，派上用场。谢谢。可是我觉得，因为好啊，真的吗？很适合你这样。我觉得我之前画的比较不好，因为我不懂电视还有平常的妆，不会分，真的不同。电视的妆是要底要比较厚一点点，对对啊。然后普通妆是要淡淡的就好了。可是我觉得你现在也是很淡啊，年轻嘛，皮肤都好，淡淡的都好看。对，再加一个黑心米糖，黑糖药有，好。黑羊黑藤，一点点就可以了，然后再拌一下。我看他拉来啊，你好，拿来一摆做做就这样，放冰箱冰起来啊。对，妈妈，你做料理大部分什么款的较侪？做恁家的时阵，都是那种传统中国料理，哦，家常菜对。你有没有吃过那个河豚肉啊？那有毒哎！可是人家说经过消毒之后就可以吃了。消毒啊？对啊，我消呢，好像要打针吧，帮鱼打针，蛮残忍的哈。
不会啦，比那 Kito 好啦。对啊，好，拿一个漂亮的更长的漂亮的盘子。你要哪一个？这个，黄色的，黄色的，好，可以。来，要不要洗一下？这些鬼啊！哎，我们工作人员都会准备的很好。嗯。然后把家庭理一看，乖睡。通常我都是做完菜啊，然后就吃一吃，一堆东西放在那边没有整理。哎呦，那个后面是谁来收拾残局？你妈妈还是我？还是你？对，会被骂。还是蛮乖的。不过讲那个河豚，日本人哦，他们很喜欢吃河豚，对啊对啊对啊。可是常常就试了吃了就吃死人了，好可怕。因为通常都是老板自己在卖的那个老板，他自己师傅先自己先吃，先吃，对，吃完几分钟之后。没事，你再就骂这样。为什么吃的这么恐怖呢？对啊，你吃过河豚？我还有听过人家吃那个猴脑，活的猴脑，那种开起来拿一个开瓶。好，记得找个脑。哦，我刚刚想你看我表，你就瘦瘦弱弱的，刚刚我拢惊到，剩下物件拢真恐怖。都是我听老师讲的，以前的老师讲。哦，对。够恐怖！然后开起来的时候，那猴子还，好，这样就可以了。太残忍了啦！对啊，好残忍，真的不可以吃这种东西。开玩笑，美食奉味哦，吃的就是正常的东西。河豚，河豚，我刚问了你吃过吗？没有，没吃过。对，听过，嗯。我们现在，我们要用条羹子，对，先洗好啦，好嘞，好来，来尝尝看，用番茄酱做的，对，我跟你讲，以后哈，煮东西准备要给人家吃之前哦，千万不要讲那个，哦，因为什么猴脑。你要坏讲，催眠，忘记，忘记。这个口感比较扎实，对，加通心粉，没赶快，对，比较不一样。包的看我们家，搁袂歹食，这好食，搁袂大口哦，真正袂大口。对，然后再加面可吃，袂歹，搁营养，搁简单做，就是很简单。等下加料，从你还再搞唱歌吧。这是第几张专辑？第五张专辑。第五张的专辑。对，这次换了一个新老师，因为我前四张都是张永强张老师嘛。那这张换了一个很伟大的老师，叫做何庆清。哎呦，好狗腿！你讲那样，之前老师也很伟大。对啊，之前老师更伟大。你讲过之一吗？那你会觉得这个老师也新的不导师不赶快？你应该适应力，你可以适应。你要多久才能适应？这一次录了三个月，适应很久，因为之前都是同一个老师，所以觉得蛮辛苦的。要一段时间来适应，对不对？要求他肯定会不一样。所以你刚刚讲孙淑媚这辈。这个专辑唱法跟以前没啥感觉，对不对？对，有一些那种曲风也都比较不一样，也不太一样。对，唱的方式也有一些不太同。就是还要一些那种快的啦。我们期待下次哈，更那种轻快的。对，然后那个 NTV 有一点跳舞。对对对对，好好好好 ，OK， 他绝对可以的。谢谢。今天我们非常谢谢阿妹来我们这个赵咖啡分享芥菜啊，简单单啊，出来没有小朋友了，妈妈你就可以做给小朋友吃，这很简单的，小朋友会很喜欢，因为是孙淑媚教的嘛。好，谢谢，谢谢您，谢谢，谢谢，谢谢。